迎春娇，还有背光黑血管感染之身心痛苦者，需要得到诸菩萨的加持跟护佑，身心安康，事事顺顺。同时回向，不管遭遇天灾、战争、意外死亡的终阴身，还有这辈子当过家人、亲属、朋友的往生者，还有无始劫来回三过一亲债主，还有无始劫共学关系历代祖先，包括苏荣华、李卓山、周婉娟、杨树秋，还有被肺血管感染致死亡者，还有造成肺血管的冤灵病毒，还有目前正在三道去受的一些重症，还有更重灾劫地球阴冲护法鬼神，以及没人照顾供养的孤魂野鬼，选择到阿弥陀的摄受跟接引，往生净土，速成菩提，再回入娑婆度有情。我观想阿弥陀放出四种甘露，或是无病长寿、没有障碍跟智慧甘露的金黄色光芒，快速融入到自己，还有我们的家人，包括幼父、祖母、前冤后亲，加持我们更有缘众生的身心当中。好，通过有缘众生的承受阿弥陀的甘露加持，我们说的业障跟病障，快速变成黑气，从我们全身毛细孔往外排除。好，通过阿弥陀的金黄色甘露罐洗涤之后，我们说业障病障全排除之后，我们再观想那个所有非人把我的冤跟亲、幼父、祖母的已经过世的这些家人、朋友，也得到阿弥陀四种甘露的加持跟摄受，所以他们领受着阿弥陀的大慈大悲的心，内心充满着光明、希望、喜乐的强大觉受。好，最后被阿弥陀大慈大悲大力菩提心摄受，快速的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的莲花当中。好，请起立。最后代表自己，也代表一切如有情境最虔诚、最感恩的心，在十方三世一切诸佛菩萨本尊上师护法示众，不能理性。你没开呢？你没开啊？哦。
就是看医生啊。